舒凡，你在玩什么 ？iPad。是愤怒鸟吗？愤怒鸟 iPad。你会玩吗？会。真的吗？怎么玩？你可以教我们吗？这样就打个小猪。那要怎么按啊？这样打，这按就打动，这样也打不动。哎，要高高的还是低低的？哼，打到兔子耳朵了。打到兔子耳朵。好玩吗？好玩。你喜欢玩吗？喜欢。